薛刚要夜祭铁丘坟，来到长安这儿，他没敢贸然进城。猛地他想起来了，程家的这个祠堂，就是程咬金那别墅，他先到这儿来了。他担心呢，怕见不到这个老管家，结果呢还见着了。别看老管家程冲这么大的年纪了，头脑啊非常清醒。老头一见薛刚啊，非常激动，赶忙把他给让到屋里来了。你这是从哪儿来？这风险太大了，你怎么敢到这儿来？薛刚这么一听，我不能不来，就把自己这个来历简单说了说。您看我得怎么样才能进城呢？把老管家给吓坏了。范觉主啊，你闯了大祸之后是一走了之啊，你可不知道这个长安城乱成个什么样子。你家里的这些事儿，这些不幸你都知道了，300余口被斩于市曹，但是就为了保你们薛家，有几位国公啊死在金殿上，有的人是处处而亡，跪求武则天说饶恕薛家满门，人家不答应，这事儿能轻易饶过？逼得老臣没办法了，砰一下一头碰死了，有的立即被推出午门斩首了，还有好多受到牵连的人。就是没动程咬金，那功劳太大了，另外老人年纪也太大了，哎，就没好意思动他。反正程咬金也很知趣，第一件事他先把他心爱的那程月虎给拢在家里，哪儿也不许你去。老人把门这么一关，一概呀、啊、不闻不问，跟武三思闹腾了一阵，这就可以了。哎，老头不承认，不承认什么呀？那你说我出城去祭祖怎么着，我就把薛刚给夹带出去了，胡说八道，你有什么把柄？有什么证据？真把武三思给弯住了，武三思还跟他较劲。后来啊，有一个叫武承嗣的，这个人是武则天的侄子，他就暗地里劝武三思元帅，你可别跟他犟了。怎么跟这老头犟没什么好处，一把老骨头就算了吧。啊，张天佐张天佑也是气不公啊，但是也不敢把鲁国公怎么样，这事就算是压下来了。现在可以说刚刚平复了一点，但是气氛还是相当紧张。三绝中你没进城，这就算对了，城门口那儿就你那画像嘛，半月一换，风吹雨淋啊，挂些日子就没模样了，那不要紧的，再换新的。哪个城门前都在那高高悬挂，而且这个两辽王府啊已经是封锁了这么长时间了，自从筑起铁丘坟之后，这地方就没有人去了。但是奇怪的是什么？突然间就在这个王府周围啊出现了好多做小生意的人，推车的担担的，也有摆一个小摊子的。这个地方根本不是繁华闹市区，很少有行人在这儿走动，尤其薛家摊生这事儿之后，有些人躲还躲不及呢，谁往这儿凑合呀？那么这儿突然间出了这么些做小生意的，这是干什么的？不问可知啊，这都是武三思派的眼线。
这些人直到现在也没断，人家也不指着这买卖开张不开张，生意好与坏，哎，没事就坐那儿打盹儿去，甭管冷热，刮多的风，下多的雪，下阴天照样在那儿坐着，那就是在那顺风料哨的，进不得呀。依我说不是吗？绝主，你这不是来了吗？那么你这孝心呢，算尽到了，你还是赶快呀，走吧，别在这儿耽搁，那可太危险了。雪刚听这儿哭了，怎么回事？难过？方才老管家这一番话，有多少人为薛家是身首异处啊？他心里怎么能不难受？现在一听让他离开长安，那我干什么来？当时啊，就顺着这椅子就往下出溜，怎么又要背过气去，把那几个家丁吓坏。老人家您别再说了，这几个家丁也急了，跟谁急了？跟薛刚啊。吴老爷您这样您就不对了，您必须得保重身体，因为下山的时候山主啊与小姐是再三叮嘱，让我们一定保护好您，您这还没看见铁锹坟呢，还没看见您这个家门呢，一会儿您拥过去了，一会儿您糊涂了，那这怎么能行啊？怎么等看见那坟这不就完了吗？这不是您要有个这个一差二错的，那谁去祭奠，谁去打扫这座铁锹坟呢？我们这不是白来了吗？这几个家丁很聪明，一番话虽然说的不多，但是薛刚很感动啊，你们说的有理啊。不管怎么说，他瞅了瞅老管家，我呀，我必须得进城，你想个办法把我送进去啊。老管家一听，我没这本事，那我就是闯我也闯进去，实在闯不了啊，我夜晚三更爬城进去，反正我得进去。哎，说到这会儿薛刚想起来，老人家，我跟您打听打听，我兄弟程月虎怎么样？先不说呀，这个祭扫坟茔这事儿，能不能让我们兄弟见个面？薛刚一想，我要能见着程月虎，他就能帮我想出主意来。一提这个，哎，老城中站起来，怎么回事？您快别提，就您这兄弟怎么了？神经啊啊！薛刚吓了一跳，神经病了，怎么回事？难道说吓得？嗨，再大的事儿，再大的祸端，你也甭想把他吓迷糊喽。那他是怎么了？他想你想的可要了命，有时候他就说胡话，说胡话不说别的，光叫了个三哥薛刚，把这个家里人呐、都给紧张的要死，程老爷子程咬金呐、都差点犯了病。怎么回事啊？让程月虎给挤兑了。你说你总照顾薛刚，这怎么能行呢？现在这长安城这忌讳这俩字儿啊，不许这么念叨，但是不行啊，这吃药啊看病啊，把什么样的好医生全请来了，医生也没办法。因为什么？您这少爷他这神经出了毛病了，好像他在想念一个人，人想人想死人，您最好啊让他跟这人见见，他的病是立刻痊愈。程咬金差点岔了气，怎么回事？我领他哪儿见去？我也不知道薛刚这家伙在哪儿啊，你们知道他要见什么人呢、幸亏这时候还没捣鼓出薛刚的名字来，还真算是万幸。行了行了，您那该开方的开方的，该怎么怎么着，就这么着算把这医生给糊弄走了。他这个病是时好时坏，现在要说您来了，我看他的病立刻就好了，但有一样，
老爷子有一个要求，最好让他们小弟兄是千万别见面，起码说三五年以内别见面。怎么回事？三绝主啊，今日之朝纲非昔日可比了。老奴我呀是一个糊涂人，哎，我也不上朝，谁家我也不去，就在这看这祠堂。哎，我是个管家，从来我就不问政，怎么回事我就不打听，但是我这听耳朵就灌满了。现在不是唐朝了，是周朝了，您知道不知道？则天皇后啊，愣把他儿子李显给废了，贬为庐陵王，他又立了一个儿子，然后他就跟着垂帘听政。后来他一看他这个儿子也不行，干脆扒了一边，他就亲自出场了。现在就他在当政，可不得了啊，这杀人如麻呀。您不想一想，现在呀，您也别提我们家小少爷，您就在这儿住两天，最好我给您摆个香案，您望空一拜，然后就走得了。薛刚听到这儿，挺身站起来，他往后倒退了几步，上下打量了打量老管家，抢不上前，扑通一下跪倒在城中的跟前。老城中受不了，怎么？您年纪再小，您是主；我年纪再大，我是奴啊！这怎么得了呢？我怎么能担待得起呢？您这是要干什么呀？管家哥，我什么也不求了。行了，我听您的，这个坟呢我不祭了。真的啊？哎呀，谢天谢地呀、啊！不是别的，您的孝心可嘉，但有一样，一旦出点意外，那可就完了。之所以包括鲁国公程咬金老千岁在内不让你到这个长安来，就是啊为了保护你，怕你出什么意外，真要出了意外是覆唐无望，唐朝还想再兴吗？薛家的仇还能再报吗？不是就为了这个吗？您应该明白这个道理。说现在不祭坟那再好不过，那你何必给我十里？我就要求见我小弟一面，我也没白来。老千岁那么大年纪了，我怕他人家生气，看见我伤心，我就不给他磕头，我也不见他，能让我们兄弟见一面最好。我求您了，你要不答应，那我就不起来了。哎呀，好好好，三绝主，我可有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您呐，住在这里，哪儿也不许去。没事，门前望望风，哦，不行，出去散散步，不可以。这地方大了，这里头您就随便在这儿转悠转悠就得了。最好你院里也别转悠，就在屋里猫着。我呢，进趟城。我去呀、啊、给您兄弟送个信儿，其结果如何那就别怪老奴了，没什么好处，老头知道。他要一听说薛刚来了，当然就得蹦起来，就得跟我来，你说这不麻烦吗？这不是。但是薛刚这一下跪一磕头，人都怕这个呀，这真要是犯坟横啊，老头还不在乎。这么一来，老爷子也感动。你说这么大一位三绝主啊，大员，这不接哪儿来？祭龙山，这谁让这祭龙山在哪儿啊？万苦千辛跑这儿来，坟都祭不了，是够可怜的。见见小老弟，好。他把薛刚这几个人安顿好了之后，第二天一早，自己啊，把家里人嘱咐了嘱咐，咱们这儿来的高亲贵且了。一切少打听少问，哎，该怎么吃该怎么喝怎么招待都行，听见没有？我呀到城里给千岁问安，最迟太阳平息我就回来了，我再给老人家送点东西。感情鲁国公吃菜呀、啊、吃水果什么感全是这儿的，怎么回事呢？一是吃的放心，就是城中啊亲自领着人在这儿种的，
而且呢纯天然无污染，完全用的都是农家肥，这东西不一般。对，老头准备了点东西，这就是一点意思了，哪儿是给千岁送什么东西啊？他去找程月虎，到了府里之后也经常来往，别人也不太怎么注意，问了问老千岁，老千岁正在休息，那就别惊动了啊。小少爷呢？小少爷这两天精神挺好，在书房那看书呢。哎呦，这可不容易，我去看看他吧。奔这儿来，到书房推门进来，老管家一看呢，唉，心里不是滋味，怎么回事？程月虎本来生的就瘦小，这一闹这个毛病啊，一闹这神经啊，更瘦了，跟牙签差不多了，太可怜了。小少爷，您近来可好啊？哎呦，老管家，嗨！程月虎站起来，把头这么一晃，哗啷哗啷，那小铃铛还带着呢。哎，你这是从城外来呀？啊，哦，甭问，给老爷爷送吃的来了，可不是吗？您怎么样啊？挺好啊。哎，那就再好不过了啊！说着，老管回手把门关上。程月虎是机敏过人呐，这孩子特别聪明。可是有事儿，老管家没这习惯，在自己家里关什么门呢？哎，老管家，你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吗？哎呀，神通啊，神通！我没什么可跟您说的，就随便啊，想跟您聊两句。我想打听打听您的这个病情。还实话告诉您得了，老管家，我没什么病，我就有点心病，不放心呐。这位啊，我三哥呀，三绝主薛刚啊，你说他连个下落都没有，也不知道他在哪，是山南是海北呀，这人是活着呢，还出什么意外了？简直的，我这心都碎了。可是我不敢离开这府地呀、啊，怎么？我怕老爷爷着急上火，那么大年纪，板来岁了，出点毛病，那我罪过呀。老管家笑，哈、啊，少爷，我特地前来给您道喜呀、啊。您三哥薛刚啊，他来了。